给贤妃姐姐请安。天寒地冻的，你怎么来了？原本是想过去看看海常在，听叶欣说他还睡着，就先过来瞧瞧你。昨儿夜里这么一闹，谁都听见了，可是谁也不敢出头。福祸相依，还好啊，海常在搬离了咸福宫，也算是这罪啊，他没白受。只是贤妃姐姐你何苦去撞那咸福宫呢？海兰受委屈，我看不得。海兰是冤屈，可这事若再查下去，谁都不好看，所以皇上还是给贵妃台阶下了。倒是你啊，你看看，头晕鼻塞的，应该点一些醒神的藏香。这沉水香太清淡了，又黑黢黢的，整个宫里啊，也就你喜欢用。我就是偏爱沉水香的味道，沉香如定时。如果心能像沉水香一般，外边再纷乱也就不怕了。啊，那奴婢轻点儿。主儿，家贵人看您来了。贵妃娘娘，嫔妾给您带了咱们御史上好的山参，给您补身子用。嘉贵人有心了，快来坐吧。谢贵妃娘娘。您这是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一想起昨天晚上的事，本宫就生气。哎呀，本想着昨天来凑个热闹，看看海常在的笑话，后来得知皇上来了，得了，我这也不敢来了。不过话说，这皇上怎么也不向着您了？皇上那是心疼本宫，才将那个海兰赶了出去，倒是便宜了那个小蹄子，去和贤妃沆瀣一气。贵妃娘娘这是弄巧成拙了，皇后贤德，即便在旁也不会帮腔的。得了，一个常在，时日还长，还怕日后处置不了他吗？倒是您的寒症，要不要紧呀？一点寒症原本也没什么，只是为出了这口恶气，皇上还不许我3个月半假。想起来本宫胸口就疼。您打了海常在，折腾了贤妃，也算是出了口恶气了。您胸口闷什么呀？哎，你还笑本宫？还不是你出了主意？顺嫔娘娘，主儿，海常在醒了，热也退了啊。那我过去瞧瞧他吧。好。纯主儿，海常在怕是不太肯见人，大白天的也拉着个帘子，躲在被里一动也不动的。那等他好些了，我再来瞧他。也好。姐姐，我就不打扰了。好。你回去慢慢走。哎，嫔妾告退。我们去看看海兰。我觉着叶欣一个人伺候不够，内务府拨来的人又不敢用，再也不能出一个像湘云这样的。主放心，奴婢已经拨了咱们宫里的责织过去了。那丫头老实，是咱们在前邸里用老了的人了。光惦记别人那里有什么用？主，叫奴婢说，湘云平时不言不语的，一被人收了去，立马就能张嘴咬自己的主子。咱们宫里绝不能出这样的人。咱们宫里除了你们俩和三宝，其余的人都要仔细留意着。那是，奴婢会仔细防查。主，奴婢把药给您端来了，赶紧喝了吧。是我，海兰。姐姐，他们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
我觉得我都没有脸见人了。事情已经过去了。没有过去，我只要一闭上眼睛，我就看到好多眼睛在看我，他们在看我吃足受罚，他们在看我被诬陷偷窃，还有看我衣服被扒开，那么多的奴才全都盯着我瞧。海兰，海兰，咱们现在在后宫里，过一天就得明白一天啊。可我就不明白了，他们为什么要这样？活在宫里的人，什么没受过，什么招使不出来。昨天晚上那盆冷水浇在我身上的时候，我恨极了。可是恨有什么用呢？人人都以为我在咸福宫受了委屈，我就偏不委屈。忍不过的事儿，咬着牙微笑着先忍过去，之后再想办法。你要是真当回事儿了，别人就把你当笑话；你要是提起精神来不当回事儿，没有人可以奈何得了你。我做不到，我做不到，姐姐。主，皇上宣您即刻去养心殿见驾。昨儿夜里主受足了委屈，皇上一定是宣您去养心殿好好安慰几句呢。可是说有什么事儿吗？来传旨的小太监面生得很，只是说有急事儿，宣您赶紧过去。我知道了。海兰，我该说的都跟你说了。我昨天晚上可以救得了你一次，不见得以后都可以救你，你自己思量思量。伺候海棠再把药喝了。是。李煜怎么了？贤主，奴才做错了事，受罚呢。怎么罚得这么重啊？这瓦片子最疼了。到底怎么回事？贤主，您别问了，左不过是师父惩罚奴才呢。贤主，您快进去吧，这儿太冷了。跪完了来延禧宫一趟，让索性给你备药。哟，贤妃娘娘来了，赶紧进去吧，在这儿怎么还跟奴才说上话了？李煜好好的，为什么要跪在那儿？哦，他是伺候皇上，上的茶热了几分，都烫着皇上了。您说能不受罚吗？贤妃娘娘，咱还是里边请吧，这下贱人的事儿您就甭操心了，请。说的也是，都是下人，又有谁和谁不同呢？皇上、皇后娘娘、贤妃娘娘到了。臣妾给皇上、皇后娘娘请安。起来吧，谢皇后娘娘。快坐吧。贤妃啊，昨夜的事情，你和海常在都还好吧？皇上，臣妾无事，只是海常在被吓坏了，脚上的伤还需好好静养。即使在你宫里，你就多费些心，叫他放宽心。过去的事情啊，也别再想了。臣妾会好好看顾海常在的。皇后说吧。梅答应已经有5、6日不肯面圣了。今日午膳过后，梅答应找到臣妾，让臣妾看了看他的脸。臣妾一时不知该如何定断，所以只好带他过来见皇上。
苏烈，去请梅答应过来，有什么委屈让她自己说吧。是。皇上，这梅答应一直哭哭啼啼的。臣妾想着，当日梅答应被掌过的时候，贤妃也是亲眼看见的，又送她回了永和宫，所以才请皇上急召贤妃过来。也请皇上先看看她的脸吧。臣妾给皇上、皇后娘娘、贤妃请安。起来。谢皇上。这是怎么了？便是过了2掌，这些日子也该好了呀。为何越来越严重？这断不是掌锅造成的，定是用错了什么东西，或是自己没有忌口。臣妾爱惜容貌，不敢破了面相，惹皇上不高兴。得罪了贵妃是臣妾的不是，挨了打臣妾也受着。只是臣妾已经清淡饮食，按时用药了，可脸还是害得越来越厉害。臣妾心里又慌又怕，不敢面见皇上，只得向皇后娘娘申诉。臣妾也问了伺候梅答应的人，都说她这几日饮食十分注意，就连用水也特意用了消肿化瘀的薏仁水。你用的是什么药？太医院拿的药，说是贵妃打了臣妾，也愿息事宁人，所以特意送了药来，略表歉意。药你带了吗？回皇上、皇后娘娘，这药是奴婢去太医院取来的，确是这个没错。当日臣妾也在，为了六宫和睦，是臣妾劝贵妃送药给梅答应，也是臣妾让苏烈以贵妃的名义去取的药。王亲，奴才在。方才齐汝替朕诊过平安脉，他还在吗？回皇上，齐太医现在正在偏殿给皇上拟冬日进补的方子呢。让他过来，看看这药有什么名堂。这。主，喝点粥吧。姐姐呢？回来了没有？主，贤主才走没多久，您别着急。去了好久了呀。你说，会不会是皇上因为昨晚的事，怪罪姐姐了？主，您想多了。也行，你去帮我看一看。主，快去啊！是。回皇上、皇后娘娘，这药是出自太医院的御药房，这没错，只是被加入了白花丹。这药到底做什么用？回皇上，这白花丹是产自南方的一种半灌木药材，一般的情况不会单用的，因为它有毒，尤其是皮肤接触以后。皇上，臣妾不知道是得罪了什么人，竟叫苏烈拿这样的药来害臣妾。请皇上明鉴，药虽然是臣妾让苏烈送去的，可若是臣妾做下这般天理不容的事情，臣妾就不会带着梅答应来养心殿，一定是百般阻挠才是。皇后先坐。谢皇上。皇后贤惠，朕的心里有数。但这素练，皇上明鉴，
当日是奴婢亲自去取的药，也是奴婢亲自送给梅答应的。可奴婢万万不敢往这药里掺和别的东西啊。哦，对了，当日奴婢正好手腕有伤，太医们便指点的奴婢用着钵中的药取了一些抹上，说是有止血的功效。奴婢抹上之后也并无异样啊。当时擦着没事儿。那素烈，你再细细想想，那日去的路上还有谁碰过这个药膏没有？再没有了。奴婢一路赶着送去，到了永和宫，就只有贤妃娘娘在那儿。奴婢送了药便回来了。是啊，那日素练送了药来，贤妃娘娘陪臣妾坐了会儿也走了，之后就再也没人来探视过臣妾。臣妾想起来了，那日贤妃娘娘的确打开过这瓶药膏。梅答应，本宫那天打开那盒药，是好心想帮你确认是不是消肿去瘀的药，而且也是你让本宫留下来帮你查看的。敢问贤妃一句，那日除了您，还有别的人有机会触碰这瓶药膏吗？嫉妒之心人人有，嫔妾也知道，自从承蒙皇上恩宠，便被人觊觎陷害。不曾想，那个人竟然是贤妃娘娘。梅答应，本宫当日做过什么，没做过什么，你清清楚楚地看在眼里。你要是这样污蔑本宫，本宫不知道该说什么。皇上，臣妾受此侮辱，贤妃脱不了干系，还请皇上明察。皇上，既然闹出这样的事情，又伤了梅答应的容颜，臣妾不得不彻查了。且嫉妒是后宫嫔妃大罪，又这样暗中伤人，是后宫管教不严，乃是臣妾的罪过。皇后是有过失，但罪不在你。贤妃，无论是不是你做的，但总要问一问。这样，你先回宫，本宫会让慎刑司的金奇嬷嬷去问你。是。慎刑司掌管着后宫的刑狱，上至嫔妃，下至宫人，只要是做错事需要盘问，都要去那里。自然，你若是无事也罢，若是有事，也免不了要去慎刑司一趟。臣妾愿意去慎刑司以证清白，但请皇上明鉴，臣妾不曾做过。事情查查，总会清楚。但记得，不许逼问贤妃，不许伤她半毫。那如何问得出？要是贤妃做的，自然会露出蛛丝马迹。金奇嬷嬷善于询问，他们不会被蒙蔽的。皇上，皇上，皇上，这件事情不可能是姐姐做的。海兰，皇上，这件事情真的不是姐姐做的。你怎么来了？皇上，海常在来了好一会儿了，因为听见皇上在里头问话，所以一直在门口候着，没有进来。海常在刚受了足伤，身子又不好，你们怎么也不拦着点？奴才实在是拦不住啊。海常在，你如何确定不是贤妃做的？因为贤妃姐姐身上的香囊里并没有白花丹，又怎么能够害人呢？没有白花丹。齐如，回皇上，白花丹的颜色为青白色，这是深红，应该是大血藤研磨而成的粉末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回皇上，当日臣妾看内务府送贤妃姐姐的香囊，针脚缝的粗糙，就打算拿回去重新缝制。怎知一看，内务府敷衍姐姐送来的白花丹，成色不佳，是次等品。贤妃姐姐居住在延禧宫，地冷偏僻，这些白花丹怕是不顶用了。恰巧臣妾屋里有大血藤粉，功效跟白花丹是一样的，可以去湿气、通经络，所以臣妾
便把大血藤粉替代了白花丹。贤妃姐姐没有白花丹，又怎么能害人呢？既然大血藤跟白花丹的功效一样，谁知是有毒还是无毒呢？皇上，大血藤无毒，不会毁坏容颜的。皇上，若您还是不相信，可以仔细一一清查。臣妾倒是感谢内务府藐视姐姐，倒让姐姐可以逃过一难。这帮混账，拜高踩低，怎么当差的？王清，奴才在，替朕去查。这。贤妃，你先坐下。这件事情让你受委屈了，朕一定会细细再查。谢皇上。海常在，这平时看你不言不语的，没想到如今倒是勇气可嘉。回皇上，臣妾不是勇气可嘉。贤妃姐姐当日如何拼死维护我的清白，臣妾也只是拼死维护姐姐的清白而已。看来让你住进延禧宫，倒是让你们两个好生照应了。皇上，这件事情，臣妾一定会彻查到底，以便肃清宫闱，以正纲纪。这件事情因贵妃而起，又差点蒙蔽了皇后。依朕看，这件事情交由贤妃去查。后宫的琐事繁忙，又到了年下，皇后还是安心其他事务吧。是。贤妃，这件事情不论查出什么结果，都由你处置。是。齐如，你看看梅大印的伤，应该留不下疤痕吧？皇上请安心，臣定会仔细医治的。亏了下的白花丹不多，用不了半个月，梅大印就会治好，断断不会留下什么疤痕的。海常在，你要仔细着自己的身子。贤妃，朕会命太医医治你的风寒。是。都下去吧。臣妾告退。你不怕了？我若一直这样趴下去，别人还没把我怎么样，我就把自己给逼死了。姐姐，你开解我的话，我都记下来。记得到延禧宫来拿药。谢贤主。暂且忍耐，来的时候留心些。我懂。这件事情虽由贵妃莽撞而起，梅答应也娇气了些。可你是皇后，事情还没有查清楚，就对贤妃起了疑心。朕知道后宫的事务繁杂，但凡事也得持一个公正之心呢。臣妾是看到梅答应的脸，有些吓着了。贤妃又接二连三的被搅到是非里去，所以才着急了。那些是非是贤妃自己愿意搅进去的吗？你是朕的皇后，你是中宫，你坐这个位子只能稳，不能急。是臣妾做事毛躁了，不够稳重，以后一定加倍小心。朕晚上还有政务要忙，你先回去吧。是。皇后娘娘，臣妾给皇后娘娘请安。起来吧。谢皇后娘娘。
皇后娘娘脸色不佳，眼下时气反复，娘娘要注意御体啊。天寒地冻，让人心肺彻凉啊。长春宫四季长春，恩眷永驻，皇上对娘娘是一片暖心呐。这贵妃毛躁，轻举妄动，逼得海常在与贤妃联手，又打了没答应，连累了本宫。说起来也是奇怪，这没答应的脸究竟是怎么回事儿？奴婢送去的药定然是没有问题的，可若是贤妃与贵妃都没有动手脚，那这事儿就太过蹊跷了。会不会是没答应自己动的手脚？不会吧？做嫔妃的谁舍得往自己脸上做文章啊？不管是谁做的，这件事最后就是贤妃渔翁得利。从前她做不成嫡福晋，心里不知多怀恨呢。如今想与皇后娘娘分庭抗礼，也说不准啊。这回咸福宫的事儿，皇上就对贤妃百般保全，今儿没答应的事儿，也是一味向着贤妃。但皇后娘娘怕什么？您是嫡妻，又有3公主和2阿哥，您的母族又是望族，皇上敬您重您呐。你这嘴啊，怪不得皇上喜欢你。既然皇后娘娘心欲疏解，那臣妾就先告退了。好。原本想借没答应的事整肃一下后宫，不想却让皇上觉得本宫不稳重，也是本宫不好。这胭脂盒是王公公出宫时得的，特意让我拿给你。这些东西我都有，老是私销售做什么？你可别再帮那个姓王的提东西了，拿回去。这莲心和赵姨太在那做什么呢？拿回去。娘娘有所不知，是王亲托赵姨太给莲心送东西来了，这已经不是头一回了。王亲对莲心有意？这王亲是个可用的，是该好好笼络。可是他终究不算个男人，否则莲心嫁给他也算是般配。卓，李煜来了。李公公，哎，您这是怎么了？没事儿。怎么不过来啊？贤主，奴才怕给您惹麻烦。怕麻烦就不叫你来了。过来。您慢点。慢点啊！你要是害羞，那就自己来。在本宫这儿怕什么？卷起来。是。跪了多久？跪了1个时辰的碎瓦片，后来又跪了1个时辰的铁链子。为的什么呀？有桩差事，奴才漏了几分乖，讨了皇上的喜欢，再加上又为了您去咸福宫的事儿禀告了皇上，王副总管就不高兴了。这不让他逮到机会了吗？就狠狠地罚了一通。贤主，
这是云南上贡的上好的白药粉，止血去瘀最好不过。贤主玉手尊贵，可不能为奴才做这样的事啊！你要是明天想去御前伺候，就乖乖的上药。瞧你这好福气，多谢贤主。你不用多谢我，我还要多谢你呢。昨天晚上要不是你通报了皇上，我还不知道会落到什么田地。那都是奴才应该做的。李煜啊，王卿资历老，位次高，你随随便便在他面前露了聪明，是会害了自己的。那居人之下，聪明劲儿别往外露，尤其上面的人还是个不容人的。皇上喜欢你聪明，旁人不一定喜欢。待会儿回去的时候，也别露了怨气，好好奉承着王卿，毕竟还是在他手下当差呢。原来是奴才糊涂了，多谢贤主指点。这药拿回去自己好好擦。伺候着皇上的时候要当心点儿，亮着120个心眼子。奴才明白了，那奴才先走了。哎呀，主儿，你终于肯上心了。能不上心吗？连环套就这样落下来，什么时候死的都不知道。王卿这个人要小心。李煜是个实诚人。是。把这个艾草拿去给海常在，他的伤用得着。是。咱这是要去哪儿啊？进士房可等着您分牌子呢。真想走走。那奴才陪您。这是哪儿？刚过长春宫，您回头便可以去看皇后娘娘。去延禧宫吧。这。主，皇上来了，赶紧接驾吧。这玫瑰花的味道可真香啊！叫朕都忘了，是在冬日里。臣妾给皇上请安。快起来！这些日子，你受委屈了，是朕想错了。朕以为这些日子以来，对你少些恩宠，便会少些妒恨，结果却……难为你了，难为皇上了。臣妾是被太后责罚过的人，皇上不来也是为了顾念太后的心意。来，你被禁足出来的时候，皇额娘提醒过朕，后宫要雨露均沾，若是太过宠爱一人，反而会让其他嫔妃眼热。可这些日子呢？发生那么多事情，朕也改变了心意。一朵花开在角落里，旁人以为无人关怀，却一脚一脚踩。
与其如此，朕不如坦然地与你在一起。皇上现在过来，外边这么冷，夜深霜浓的，也都不顾着自己的身子。朕不过来，这里不安稳。你放心，朕以后不会忍着自己不来见你的。臣妾最喜欢皇上说3个字。哪3个字啊？你放心。有了这3个字，就算臣妾身陷慎刑司，也会安心的。幸好，你是懂得的。臣妾懂得。皇上让臣妾嫁给您的那日，皇上就对臣妾说了这3个字。臣妾这一世的安心，便是从那天开始的。你懂就好。但求知心常相中，便是不忧不惧。皇上，别起来，多睡会儿。朕晚些过来陪你用晚膳。是。阿若，照顾好你们主，多准备一些白玉双黄糕。朕有空的时候，会多陪你们主用一些。是。早膳吃什么？红豆莲子粥。好。主儿，您猜刚才皇上出门前都说了什么？皇上说什么了？看把你乐成这样。皇上说：“阿若，照顾好你们主，记得备上白玉双方糕，朕这几日都会过来陪你们主用些。”我可什么都没听见。主没听见呀，奴婢可是牢牢记着呢。姐姐小厨房的菜清爽落味，那碗酸笋鸡丝汤最好了。你要是喜欢，晚点的时候再给你添上。那可不成啊！皇上说了，今天晚点要来陪姐姐，小厨房怕是忙翻了，我还来添乱。主，什么事儿？慎刑司刚来的回话，说太医院里有一个侍弄药材的小太监叫蛮子的，去认罪了。认什么罪？说是梅大英用的抹脸的药膏里，是他在配药的时候不小心沾上了白花丹的粉末，在元波的内壁上，所以才惹出了这么大的祸事。不对啊，如果是在元波里，那为什么苏炼用了没事，梅大英用了偏偏有事呢？这蛮子说了，苏炼用的是上头，所以没事儿，而梅大英用的多，便沾上了。那慎刑司是怎么办的？慎刑司已经用刑了，可吐来吐去就2句，所以来请主的意思。姐姐，你信吗？你信吗？三宝，你去回了慎刑司，就说本宫只要他吐完了向皇上回话便可，其余的就是他们的事儿。那若逼不出什么呢？逼不出什么，就是吐干净了，打满50大板，送去新者库，算完。这奴才立刻去办。
姐姐，这样便了结了？这事情，存心是有人要害姐姐，早有预谋的。若是不查，查不出来了，海兰。再往下查，只有一个，满子畏罪自杀。贵妃可以把事儿做绝了，我不能。可是这事闹这么大，连皇后还有贵妃都吃了瓜烙了。就是因为皇后和贵妃都吃了瓜烙，所以就不能往下查了。从你受委屈那天晚上就该知道，红罗炭的事儿不是查不下去了，而是皇上不愿意查了。姐姐，可是皇上刚登基，需要后宫平静。既然皇上的意思都已经是这样了，我又何必追根究底呢？